好了，大家好。把这一首《左耳说》呢，来自于自己的一首原创的说唱，送给左家军的兄弟们，也送给 YY 上所有的游客朋友们。希望喜欢的朋友呢，可以转发，可以支持一下。他们说靠财力，他们说靠名利，可真正付出是否能跟得到有过正比？他们说靠努力，他们说靠打拼，可如今歪歪主播靠着什么在传递？我也曾有梦想，我也曾看到希望，我也曾独自迷茫站在原地一直观望。这是我选的路，这是我迈步的方向，这是我坚持4年唯一不可改变的信仰。压抑着现实的情绪，表演着搞笑的才艺，只想用自己的实力来换取你兜里的歪币。言论里的惆怅，每个夜晚的忧伤，压得自己喘不过气，已经看不到了希望。情谊的左家军，你是我尽头的光芒，只要一路有你同行，就不怕任何阻挡。长蓬勃在展翅，耳边声在呼啸，这一刻我们飞翔，欢呼声会永远激荡。如果你绝望，左家是希望，在这里让别人知道你有你自己的主场。如果你彷徨，左家是梦想，在这里让别人知道你有你自己的方向。时间在流逝，岁月在风中飘荡，不管前方的多少苦难，我们共同坚强。这是我们的梦，这是我们的信仰，这是我带给你们全新的起航方向。好了，谢谢。